请进场，掌声鼓励。我们的松哥啦，松哥，还有我们的树林，我们的好妈妈，欢迎，掌声给他们鼓励一下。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们在我们的红毯前端呢，有一位非常帅气呢，又笑得有点腼腆、有点可爱的我们这位大帅哥呢，准备好要来进场了，各位朋友，用你们的热烈掌声，欢迎我们的新郎进场！哇，这个气势呢，准备好，Are you ready？ 哇！这个跟当选总统没两样，对不对？各位好，接下来现场朋友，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我们美丽的新娘进场，掌声欢迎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的亲友们，美丽的新娘们是我们的爸爸，随着我们美丽的新娘进场，然后我们的新娘跟爸爸来个拥抱一下，那我先帮你拿着。跟爸爸拥抱一下，很久没有抱爸爸了哈。我想搞曲姐，爸爸把我们新娘的手牵起来，伸出去我看起来，来个高了，我咱新郎的手上，来掌声鼓励，提一下好吗？不要这么快放手啊！然后再放去，停。对，来这个神圣的10秒钟，各位朋友掌声来祝福他们一下，谢谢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新郎新娘要一鞠躬，谢谢爸爸，同时也谢谢我们男方主任来一鞠躬，再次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。掌声不间断，他们的幸福就会不间断，掌声更热烈，他们的爱情就会更热烈。再次掌声欢迎来下。回到9秒长长久久的9秒，好不好？来祝福他们，来，请享用，开始，掌声给他鼓励下去。我们是那一百，带一点派，龙头不分年代，准备好，你不明白，这是要混下去了。等一下要 ending pose 聚集到我们的新郎这边，准备好，一个 L， 闪亮。社会从来没有一天休息，难道却说放什么回去？没有忙碌的时候压力，我两心里说还要继续，几百度我回到这一口，我到不到用，只有从这个所有的事情忙，他们都在台上高兴的好朋友，一起出门为我，希望我需要来个奔跑，每天生活中。
蹦，那个蹦蹦蹦，那个蹦，嘿！蹦那个蹦蹦蹦那个蹦。